大家好，我是游子。这个季节啊，就是吃丝瓜。我两天会出去看看，今天看到这两颗是可以摘了，前几天还摘了一颗还没吃呢，就等着这两颗，也等着我那个毛豆可以剥出来，丝瓜烧毛豆，这是上海人特别喜欢吃的。当然这个季节我还会放那个番茄哦，这三样东西放在一起做汤或做羹或就这样炒着吃都可以的。我看看还有好多小的丝瓜，过几天还能吃。吃完丝瓜我可以吃冬瓜了，因为我发现我的冬瓜现在也蛮大了。回到房间看，我摘了一大筐的这个绿番茄，因为我怕那个虫来咬啊，它只要咬一口，长得再好的番茄我都不要吃了，所以我把绿的摘进来，在它还没有吃我的番茄的时候就开始摘我的番茄。这就是我剥的毛豆，你看种了四颗毛豆吧，剥下来就那么一点点，不过足够我做一锅丝瓜毛豆番茄汤了。三根丝瓜我先去皮，去皮以后就把它们切成菱角就可以了，因为丝瓜很容易化掉，所以你不要切得很小，切得很小几乎你吃不到什么了，所以可以切得大一点。这丝瓜长得也够大的，但是里边一点籽都没有，特别糯，很肉肉的这个感觉。接着我把番茄清洗一下，去掉上面那个疤。我先给你们看这些番茄哦，真的虽然很难看对不对，但是吃起来啊，它的口感特别好，里面是沙沙的，不是水的。今天这个视频我就不多说番茄的种类，明天啊我给你们看两种番茄为什么我选这种啊。然后我把昨天做的那个 omelet 还多下来两片，我把它切成块也放在这个汤里。现在我们来煮这个汤，起个油锅，把番茄先放下去，放点盐，煸炒，把番茄的味道炒出来。然后我放下毛豆，毛豆也要煸炒一下的。接着我再放下丝瓜，丝瓜也煸炒好了，这个时候我就可以放水了。你如果汤要大一点就多放一点水，如果你汤要小一点就少放一点水，然后盖上盖，开大火让它滚。然后我也把那个 omelet 啊也放进去了，因为这个 omelet 里边不是有那个萝卜干嘛，它那个味道我要它这个咸味儿，所以这个汤我盐是放的很少的。当然如果你没有这个 omelet 啊，那你就最后打两个鸡蛋，然后要起锅的时候再放一包榨菜。哎呀，那个汤是很好吃很好吃的。这个汤如果你要放点面啊，这个就做汤面的一个浇头，也是非常好吃的。你要煮面的话，这个味道已经很浓了，最主要是什么，这个番茄好。 Sam 说，哎呀，自己种的番茄真的是有番茄的味道啊。现在我开盖，让它就这样开着盖滚一下，你看那丝瓜都已经熟了，然后番茄几乎看不到什么番茄了，都已经到汁里边去了，所以这个汤啊太好喝了。我先给我自己盛了一碗，其实现在也不是吃饭的时候，但我就是忍不住了，想喝一碗汤，多下来的我就放到了这个大碗里，我准备晚上可以吃下面啊。面已经吃完了，没面了，我准备放一盒豆腐，因为我想到那个时候我去韩国店啊，他们就煮的这个番茄豆腐汤好喝的不得了，别的都不需要，就这么一碗豆腐汤就够了。沾了快一星期的红苋菜我必须得炒了，昨天晚上我把它们
从冰箱里拿出来，然后冲洗了一下，让它沥干。因为放在冰箱里啊，它有点湿落落了，有的好像有点腐烂了，所以呢，我选了一下，没几片叶子有问题，大多数都挺好的。然后起了个油锅，放了大蒜，今天准备把它全都炒。今天的苋菜我就放一点盐炒一下，我油放的比较多，因为好像蛮多的。花园里还有三盆苋菜，我得把它们拔了，至少一个星期拔一盆吧，因为真的吃不过来了。冰箱里还有一部分的生菜没吃，然后花园里的空心菜也应该要摘了，因为已经长得很高了。大家都在问我什么时候可以种秋天菜，我是觉得如果你已经没菜吃了，赶紧种吧，但是一定要防虫。好了，我的苋菜看那么一大盆，炒出来也就那么一点点，所以菜得种得多才有吃啊。现在就可以起锅了，满满的一盆，我可以吃一天呢，也许一天也吃不了，明天中午还可以吃，最多吃两天，再多一天就到了，不吃了。所以说菜啊，不要种太多，吃不完的。这是我昨天晚上腌的五花肉，这个五花肉是 Costco 买的，就是不带皮的那种五花肉。做料呢，就是我前几天浸泡那个大排骨的这个蒜蓉酱，里边有鲜酱油、红酱油、黄酒、白胡椒、生姜粉、五香粉，还有蒜末。最主要的，我放了豆瓣酱，所以呢，它有点甜甜的。我把这四块肉，这一盒有好几块呢，我拿出来四块，让它们浸泡在里。你可以随时放烤箱烤，烤肉吃也可以，然后把它们红烧也可以。今天我拿一条出来是准备把它们做成米纸，里边需要肉，就用这个肉。我先把它切了一块块的，然后呢放到打汁机里边呢，把它打碎，但不是打得很碎啊，这个肉还是有点小块的。然后拿了一些冰冻的虾仁，这虾仁呢就是后面尾巴有壳的，所以我得放在水里边先让它融化一下，然后去壳。再拿了一些小香菇用开水给它浸泡一会儿。冰箱里我还拿了一包芹菜出来，这包芹菜是之前采的芹菜啊，没吃完我就把它速冻在冰箱里的。然后拿一个洋葱，把它切成小块的，很快虾仁就融化了。现在把那个尾巴的壳给剥了，这些都是要包在这个米子里的配菜。水开了，现在把香菇泡一下，这个香菇水不要倒掉啊。所以在泡香菇的时候，我已经把这个香菇洗过了。现在把芹菜也打碎一下，芹菜因为是冰过的，所以很好打，不需要打得很碎啊，像这样就可以，然后把它盛出来备用。还有一样很重要的东西，那就是豆腐。我买了三盒豆腐，两盒说是嫩豆腐，一盒是老豆腐。可是我打了第一个盒子一看，哎呀，这个豆腐嫩得不得了，不行，不能做在米纸里。所以我就准备把这个豆腐呢放到晚上吃，放在我的丝瓜汤里边吃。我就又拿了一盒豆腐，它上面写着 soft， 但是打开不一样，它不是很嫩的嫩豆腐，它还是比较老的，但也不是老豆腐。我把它切成一小块一小块的，反正如果切得大也没关系啊，炒的时候再可以切的。接着我把小香菇泡好了，
把头剪了以后，我准备放在打汁机里边，也是把它打碎。香菇水不能倒掉，晚上如果做豆腐汤的话，就可以放到这个豆腐汤里了。香菇你可以用手把它切成丁，哎，我这个人嘛就看到刀怕，所以能用机器的我尽量用机器，我就把它在机器里把它打成小碎片。现在配菜全部 做好了，我们开始来炒料。起个油锅，先把这个肉给炒一下，这个肉是腌制过的，所以呢这个料里面啊不需要放什么东西。另外你吃那个米纸的时候也要蘸那个花生酱的嘛，花生酱里面也有鲜酱油，所以呢我不准备再放别的什么料，最多最后加一点盐就行了。这个五花肉蛮油的，所以呢我要把它里边这个油啊煸出来。待会我们放豆腐啊，这个豆腐是很吃油的。现在我要加入洋葱、香菇，要把这些都把它炒香它。哎呀，把虾仁也放了吧。还有豆腐，因为不能炒太久，后面还是要煮这个料的。豆腐有点切大了，如果太大，这个就很难包，所以我用铲子一边炒，一边把它们切成小块，切成就是跟虾仁差不多薄这么大，这个大小就正好可以包在这个米纸里。把它们稍微翻炒一下，我觉得还是要加一些料的，因为这个肉啊里边的料还是不够那么多东西的，又是虾啊又是豆腐，对不对？所以呢我又加了一些盐、胡椒粉，我还加了一些姜黄粉。我现在要学会吃姜黄，因为他们说姜黄是消炎的，所有的菜里边啊，如果可以放姜粉的我就尽量放一些姜黄，另外姜黄也可以调色。最后我又放了韩国的甜辣椒粉。好啦，料我全部都填好了，其实还是很简单的，这些料都不是味道很重的，主要是为了去这个腥，因为虾是有腥味，肉也有腥味，其实豆腐也有点腥味，只是它的腥味不一样啊。最后我关火了，再加入了芹菜，芹菜不用炒，就是拌一下就可以了。因为这个芹菜我采收上来以后呢，我放在水里边焯过了以后，我再放在冰箱里的，所以它是熟的。这是中国夜芹，所以呢很香。我虽然放的不多，但是在这个料里边已经够了。家里还是要种点芹菜，就跟香菜一样，有的时候不一定是吃芹菜，就是当它是一种配料、香料来用。好了，现在把它们起锅，我分了两盆，因为我希望它能凉得快一点，这样我就能包了。为什么要它凉一些呢？因为米纸啊，如果太烫的话，它会破，所以凉一点呢，就比较好包。然后我把丝瓜汤再回锅一下，放了豆腐，想做豆腐汤。这个丝瓜汤特别特别的浓，所以呢我又加了一些香菇的水，没有加盐什么的，我想淡一点，这样呢可以吃我的米纸。盖上盖把它煮开，然后转到那个铸铁锅里面就可以。现在我们开始来包这个米纸。我这一包米纸啊之前包过，大概半年前吧。我有做视频，是生的吃的，不是像今天这样煎着吃的。我可以把这个视频连接放在下面。这包米纸真的可以包好多好多，但是那天我没包完，今天我必须得把它包完，因为放了时间太久了。我先拿一个盆，里边装了水，然后包一张，然后米纸在这个水里浸泡一张。
我把浸泡过的米纸中间放了这个米纸的馅儿，放的时候你就注意一下啊，有那么虾仁，有点肉，有点豆腐，先把它左右包起来，然后再从前面把它卷起来。因为今天我是包要煎的米纸，所以呢一张米纸是不够的，我必须得放两张，也就是再要包一次。我又浸泡了一张米纸，米纸呢不需要泡的很烂很烂哦。我觉得我第一次泡的时候呢泡了有点太软了，那它就会包起来有点皱啊。第二次呢我就把它稍微浸泡一下就把它拿起来了。第二次包的方法跟第一次一样，先把它左右叠起来，然后再把后面的往前面包就可以了。米纸啊一碰到水它就软了，所以很好包，很好包的，这是一种方法。另外一种呢就是里面放一张紫菜纸，就是包那个饭团用的紫菜纸，它的方法也一样，把这个馅儿放在中间，然后把两面包起来，在前后把它卷起来。放紫菜纸有一个好处是什么？紫菜是很鲜的，所以我觉得啊，包一张紫菜纸，再包一张米纸啊，吃起来就更好吃。然后你煎的时候呢，也不容易破。米纸同样要在水里边稍微浸一下啊，然后一样的包法，放到中间，把两边往中间包。然后前后再卷起来就包好了。我包了三个以后就迫不及待的想试试吃吃好不好吃。很快我就包了三个，然后放在这个小煎锅里边浇了一点油，开中火啊，你不需要开大火，让它们煎。记得它这个距离啊，一定不能让它们碰在一起，因为它受热了以后，那个米纸就会粘，很容易就是两个粘在一起。所以呢，中间要有一点距离。我一边煎一边做，很快就煎了不少。我一半做的这个米纸啊，一半我煎了，还有一半呢我放在那个烤盘里准备让它们速冻，过几天要吃的时候再煎。那还有一半煎好的呢我放在了那个空气炸锅机的盘子里，要吃的时候呢我只要在空气炸锅机里边稍微烤一下就可以吃了。我这人就这样，做东西一做就做很多，因为我不是做这个叫美食秀的啊，秀几个就可以了。很快我把这个馅儿啊全都做完了，那米纸还多下来几张，你看我是怎么吃的。我把这些先放到冰箱里去速冻，然后我来处理多下来的米纸。我把它们一剪四，一张米纸变成四片，然后我起个油锅把这米纸在油里边炸。这就像我们小时候吃的龙虾片，吃起来也是像龙虾片，但是它没有龙虾的味道。我做了满满的两大碗，吃起来很脆很香很好吃的。然后这些两面已经煎过的呢，我放在空气炸锅机的盘子里呢，中午准备吃。这个是没有紫菜的，因为 Sam 不喜欢吃紫菜，这个是有紫菜的。另外我调了一个蘸汁，这个蘸汁就是花生酱跟那个鲜酱油，然后我兑了一点水。这个瓶子呢已经快吃完了，没剩多少这个花生酱了，所以我直接就在这个瓶子里边开始调这个蘸酱，就是要把这个花生酱啊稀释一下。
所以呢我还加了一点水，要不然呢酱油太咸，因为这个馅儿还是有点味道的，然后花生酱又太厚，所以呢加点水呢就调起来就很好调，很简单，就是把它完全混合了就好了。你看这花生酱是那么大一块的，所以你要有耐心慢慢的把它融化掉，融化在这个佐料里边。为了吃我还是很耐心的哦。汁调好了，我拿一个空碗把汁倒下去，现在我准备试吃，我已经饿得不行了。我先尝一个有紫菜的，哇，那个皮粘在了那个盆子里了。我蘸一点酱，咬了一口，我的天哪，太好吃了，鲜得不得了。我天，我那一口啊，里边有虾仁有肉，太好吃了。可惜芹菜放少了，我吃不太出芹菜的味道，香菇我也能吃到。我的天哪，吃了还剩一口了，我想起来应该拍视频给你们看有多好吃。刚吃的是有紫菜的，我不是厨师，我也不是美食家，我就是个吃货。每天早上醒来想的第一件事就是今天吃什么，家里有些什么，因为我出去不方便，所以你们要跟着我胡吃就跟着我看视频。现在吃的是没有紫菜的，那个米纸啊，真的得放两张。放两张吃起来嚼起来很有劲。我还养分少。有点像龙虾片，像海龙虾片，就是龙虾片嘛，比它更有味道，它里面有虾的味道，这个没有。蘸那个花生酱，不用蘸，还是这样好吃。买了一包米纸，放了快一年了，一直想着怎么吃，终于今天想了这个办法。这个肉啊，一定要腌制一下，然后一定要放豆腐，嫩豆腐不行，我第一包开的嫩豆腐现在做了豆腐汤。好吃。有人给我起了一个绰号叫吃货游子，那我就再给他加一个乱吃游子。我真的做什么都没有规矩，想怎么吃就怎么吃。今天一个网友跟我说，那个蛋炒饭然后放一把肉松，我们全家人都喜欢。我就跟他说，就跟着我乱吃吧，
我没有章法，真的就是这样乱吃的。好吧，今天视频就到这里，谢谢你的关注。